西捷的我们这个单位里面，立信胡先生。那看看各位啊，我刚刚我自己也有体会，就是我现在知道为什么这个乌龟喜欢在那个池塘里面那边晒太阳。你 heat up yourself before you can move， 对不对？所以如果说第一次来北加州，其实有空可以出去晒一晒。因为我当时我第一次就是来这个加州的时候，那个下飞机，因为我在美国东南在田纳西那个农业州，然后第一次来的时候坐飞机下飞机，那个机场门一开，我就哇，那时候是下午4点钟，觉得那个阳光晒起来就很舒服，不热，然后比较干。好，考你。哦，没问题，没问题。刚刚我听的前面2个instructor 讲的哦，我觉得这个核心技术或者怎么样，我就想到一个例子。我前2天看报纸，看那个《华尔街日报》，他说中国的经济现在是比较慢，但是经济还是很强。那你知道去年中国的观光客到全世界各地的购买力的总和，他们的估计比这个中国官方新华社公布的这个中国的军费开支还大，很可怕，在外面买。然后日本还创造了一个名词叫爆买，对不对？那可能他们发现一个什么问题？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这个煮饭的刚刚那个张凯杰讲的这个煮饭的大同电锅，然后中国现在也注意到一个核心技术，他们认为说这个电锅，你看看大家都去买电锅做的最好的，这个整个东亚吃饭的电锅做的最好的日本，对不对？你说是不是高科技产品？这个东西有时候很难讲，是一个日常生活用品，但是它的核心技术就是说，怎么样把饭煮得好，煮得均匀，然后一颗颗就吃了又有嚼劲，哦。所以说这个也是一个大家可以思考的一个问题，就生活上的小东西其实都是核心技术。好，那讲到核心技术怎么样做，不是说一天可以做成的，那必须要不断的这个锻炼哦。人也是这样，人要运动，或者你要看书，知识也不是一天累积的。那我们就看到今天就谈一谈，就是说这个不断实验室的这个创新是基本上是怎么做的，哦。好，还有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我想大家都会用。这个 3M 就是美国这个公司，这个公司也是历史悠久，它做了很多事情。那这个叫什么？中文叫什么？随意贴，对不对？便利贴，便利贴。哦，随意贴搞不好是山寨的。那大家有听过这个故事吗？对不对？多半都有，对不对？他很久很久以前呢，这个我1995年来美国的时候，我就看到有这个东西，这时候觉得蛮有趣的。他在1980年问世，然后一开始哇，就是一个爆发性的颠覆产品。那实际上这个技术的起源涉及到一直往回推到1968年。最先他们要做什么？他们想要做这个接着剂。因为我以前在台湾的时候，我是念化工，那我念材料，念这个高分子材料，这个塑胶啊这些东西，所以对这个有一了解。胶带为什么会粘？胶带又不能太粘，粘撕下来，粘在玻璃上或者怎么样？他们想要做这种事情啊，做一个强力接着剂，结果呢做不好，研发人员压力很大，每天在那边做粘着剂的这个测试这种胶他们就拿纸搞了一大堆废纸丢在那边，那个上面就说你在那边搞，弄不出个结果来，算那个废物利用，谁要用便条纸或者说写字就拿那个去弄，结果他们发现这个粘着剂呢，有点黏又不是太黏，以前张小燕讲，就发现说有这个 idea， 大家来做这种随意贴，所以就造成了这个研发了一个新产品，然后呢是一个很创造性的产品，对公司带来非常大的利润。所以他当时讲说，这两个是这个 inventor 的，他们说这个产品的这个接受度就是 spread like virus， 像病毒一样，砰一下大家全部都用。所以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他们就是创新跟研发者，就是说有时候你做的事情跟你的目标不一样，但是你的练出来的功力呢，也许
可以去跑到其他的领域，然后造成更好，或者说你意想不到的这种效果。然后另外一个传统的软片工业，啊，大家如果年纪现在20岁，大家不知道怎么回事，啊，但是我们曾经都是过来的，哦，出去玩拍了软片，然后回来好兴奋，但是要等到第二天，啊，后来有个一小时的重影，现在这个都是历史。当时这个有很有名的一个 Kodak 跟一个Fujifilm，对不对？我们印象中也有。然后呢，可是柯达它后来2012年后来没有办法跟这个digital 的这个 camera 竞争，所以它就破产。然后可是你知道这个Fujifilm当时也是面临到这个问题，他练了这个几十年的这种功，相机的以前那个底片哈，那个涂层大概100多层，而且一次一涂6、7层一起涂，所以是其实很复杂的一个技术。练了个半天，市场没有怎么办呢？结果富士软片他找了一个新市场，啊，他跑来搞什么？搞这个化妆品、保养品。因为他们研究员后来里面想，就这个人老珠黄，对不对？那个旧相片也会黄。我回去看这个我这个爸妈以前的照片也是黄黄的。那问题是出在哪里？他们就看到说哦，原来相纸哦和皮肤这个受光老化。这个浇受太阳是很舒服啊，可是你出去晒10年，你看我脸上那个斑，也是老人斑啊，对不对？那怎么办？碰到面临这个问题啊，所以他们就发现说，哦，搞了个半天，相纸其实这个里面有胶原蛋白，然后相纸里面有加那个抗氧化剂，所以基本上这东西可以做化妆品。一天到晚在讲什么胶原蛋白，一讲你就马上买来回来敷脸，有没有？面膜这些东西其实是一样的材料。他们做了几十年，他们会做这个材料，他们会做这个制成，然后可以把材料做得很好，所以说他们就想想说，那我们何不如说，我们练了那么多的功，现在做不了相纸，我们来做其他事情。后来呢，他们就来开发这个保养品，然后现在也是做的还算蛮成功。我相信在台湾这个专柜可以看得到这个，不是帮他们做广告，但是有兴趣可以看一看。字没差。因为暖气用太多，电流。没有关系。所以基本上就是说，当这个产业它碰到困境的时候，就是说反过来看看你自己的长处在哪里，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可以再往其他方向发展，然后造成这个比较等于说就是红海又变成蓝海这个样子。所以说穿了，其实这个保养品这些东西哦，也是这么回事。所以他从2007年开始就进入这个皮肤保养品的这个市场。所以这个目前是做的是蛮成功的，不是替他们做广告，但就是告诉你说这个一个产业它怎么用它的既有的核心技术起死回生这样子。然后这个另外一个就是一个乐高积木，乐高积木，这个我想可能家里有小孩的，尤其是男生的，多多半半他的这个成长的过程，就会接触到这些事情。然后一般人认为乐高积木就只是一个乐高积木，只是一个小孩子玩具，对不对？然后它其实这个历史也是很悠久。这个1932年的时候它成立，当时呢，它只是做这个木头的这种玩具。然后呢，后来因为这个材料的革新，它开始做这个塑胶，然后从塑胶来做这个材料。然后50年代它开创是这种可以看的这种一个接一个、一个接一个这种玩具。那可是乐高它一直发展到今天，就这个 for example， 它做的这个玩具那个车子上面轮胎啊，它每年生产3000万个，它比我们那个路上真正这个车这个主要是轮胎主要制造商的量还多。像我儿子5岁，他这个他一直玩很多，这个我家里那个满地啊，回来门打开第一件事情，就把它踢我让他走进来，有时候踩到他，所以就说对这个小孩子或者是说这个玩乐的这个很大的影响。而且呢，你说他是做玩具，他只专注在玩具上面吗？
它的核心技术看起来好像只是玩具，或者说你看它更这个背面这个它的什么塑胶的成型啊、射出的那些工业技术，好像只是这些，其实并没有。就是说，它呢最近这么多年来，它也做到这个线上啊，或者是手机游戏，因为这个手机智慧型手机这个苹果最先做出来嘛，它完全这个颠覆人的生活的一些方式，从2007年。所以说呢，它有这种 video game 啊，或者是跟这个电影的工业连接，所以就是说你要玩游戏或者是娱乐啊，这个乐高它是可以在这边其实产生这个 revenue， 所以呢，它创造的不见得是一个玩具，而是它一直在演变，算是一个娱乐系统。而且现在这个玩具的玩法呢，并不简单，就是说单单就是说小孩子在玩，大人像我们这个飞跃也有很多这种乐高的俱乐部，都是这种青少年、青年或者是大人，就是大人也可以玩。你玩一辈子的话，他的钱就赚一辈子。所以说，乐高的这个基本上它的这个公司里面也是一直在研究和创新，就是属于这个不断的这个实验，他也许试试看这个不行，试试看那个不行，这样子。然后这个书上有写，我想大家都看了，我就不多讲，就是说基本上这个不断实验室创新呢，基本上就是说我今天我有我认为我的核心技术，那也许这个技术可以赚钱。可是那个市场一直在演变，那我怎么去找寻新的市场？对不对？人的这个或者这个团队或者公司，这个资源eventually是有限的。所以说那个黄副总在书上就提了一个观念，就是说有点像这个目标的设计哈。我可以先试试看几个方向，但是每个方向我所用的资源并不会特别的多，因为我要面对什么问题呢？不断实验室研发创新，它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成功率其实不大，不是说你40件都能成功，但是也许1、2件或者1、2个方向，你如果可以找到一个很好的成功的这个几率，你可以判断的话，然后这就是你接下来你要把所有的这个主力资源转到那个方向。基本上这个就是市场的不确定，还无法判断这个新兴市场的需要。然后呢，你试了一些方向，如果说有些眉目的时候呢，然后你再集中公司的资源或者企业资源往那方向去继续发展，然后基本上这样子比较容易这个开花结果。所以这个就是举例，就是说你一开始这个也许是用机箱来设计，对不对？然后等到你找到真正目标呢，你再用你的最大的资源，再用集中火力，然后一起你去夺下你的市场。那这个不断实验室创新呢，最主要还有一个观念上的改变。这个我觉得书上写的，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就是说我们传统上的想法有点像直线性。也许我想到点子，然后呢，我产生了产品，做出我的产品，或者是所谓的台湾有工业界或世界上工业界，他们都是说叫做 prototype， 然后我们再去测试市场的这个反应，对不对？但是有时候呢，你市场的反应跟你产品的关系，或者是你点子本身的这个连接，如果是直线性的话，这个很慢。你有了这个市场测试，有了结果，然后你再回馈到产品，然后再到创新的点子。这个问题是你如果是按部就班的话，效率也低，然后时间也比较长，然后也不见得说你测试市场或者得到这个消费者的这个反应的这个回馈呢，你能够真正能够吸收，回到你的这个点子的这个 level。然后，可是我们看到这个，我们在这个矽谷这边看到很多公司他们的这种创新的方式，其实就是很表面上看起来似乎是，如果你传统的这种按部就班来讲，你会觉得好像杂乱无章。其实呢，我们是在做的时候是很多事情同时在发生。为什么呢？就是说你的创新跟你的产品跟市场测试这边的这个3个这个讯息呢是一直在交流，然后这种
比起你的直线性的这个结果的话，你的这个速度，就是说整个轮回速度就会快。你每次创新，你有产品哦，然后你的测试，然后你这个测试的这个资讯呢，又很快的回来帮助你修正你创新的点子。所以这个叫做创新的三角形，就是说，如果说一个公司的团队，或者是说公司的这个决策者，或者是说这个研发团队，如果能够时时想到这个关系，就是说彼此是互相的有连接的话，你其实脚步可以做得很快。好，这个就是转轮式，对不对？然后每次一次，你其实学到是什么？你学到你的经验，还有学到你的对你市场和你的产品的一个判断的这个修正性。所以，你如果说能够 practice 这种方法的话，其实这个整个这个团队它进步的这个速度，其实也就会越来越快。然后，基本上就是说，我们来认为就是说，这一种作业模式，然后最后呢，我们得到了新的产品。如果说新的产品如果能够在这个 company revenue 呢，一般来讲，如果是23%-30%的利润的话，这个点子所造成的新的市场，还有新市场发展的潜力，基本上就是维持了下去。然后我这边总结一下哈，就是说，这个不断实验室创新，对不对？我们基本上我们看到都是说，哦，产品传统上来讲，我们是看得到的东西，可是创新跟技术有时候是一个比较含糊的，不单是产品，有时候包含你的概念，还有公司的营运的模式，这种看不到的这种软实力，其实也是一个创新跟技术。你同样，比如说一个产品，这个公司或另外相似的产品，另外一个公司，如果说改进的速度快，或者是说它推出像我们英文人讲说 time to market， 谁最快到这个市场，那它的这个利润就最高。然后你如果说在这个执行的效率上很快的话，像这边的这种实力远比你看到这种真正的产品来讲，它的这个对公司的这个效率会来得好一些。所以说，基本上我们在讲这个实验室的创新，你要 focus， 你要这个比较专注在这里，或者是专注在这里呢？然后他们两边有什么差别？就是我们大家要思考的这个点。而且基本上我们来对应的话，你今天是一个产品，你会想到它的这个生命的这个周期。像苹果很不简单了，它2007年开始打出第一支的这个手机，对不对？可是你看现在已经2016，将近2017年，我们现在注意看到一件什么事情？苹果现在慢慢开始打广告了，为什么？因为它没有像它以前那么疯狂了。这就是面临到什么？它的这个 iPhone 的这个生命周期，它也意识到说，就是说这个产品没有像以前那么红火了，所以说，其实苹果也在做很多在这个后面，所以就是大家也在期盼说，接下来它会有怎么样更吸引人的这种产品或者是一个平台，这个就是生生不息的这个概念。然后就是说基本上一个公司能够生存，而且能够这个一直累积和变化它的核心技术呢，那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说，一个公司就是说，你若只是坚持在这个产品的上面的话，你可能很快就碰到这个问题，可能慢慢走下坡。所以说，你必须要兼顾这个养活你，那这个方面的技术呢，告诉你，或者是说能够让你5年后、10年后能够继续的生存下去。所以一定要求新求变，然后坚持这个创新的技术，才能决定这个最后的胜利。然后这个是我以前在当学生的时候，在这个实验室里面，不知道哪一个学长贴了一个，我觉得蛮好的，就是 Don't ever give up， 对不对？你看这个青蛙，它如果手一松，它就给它吞下去，变成鸟吞下去。所以基本上这是我对这个章节的一个这个阐述。
待会旅游销售讨论，我们再来讨论。